呢間就係經典之家，珠海嘅，啊有鋼琴師，啊有食嘢套餐，同埋好貴嘅啫，啊普通餐係幾廿蚊啫。六十八。應該會差不多這個價，因為最近具體確定的價格倒還沒說出來。星期六才有，星期五有沒有？啊，星期五沒有，星期六，因為他我們這個一般按現在的情況是每個禮拜都會，應該差不多就會有一。